在好像再次回到刚相识的那一年，装着酷的抽着烟，下课无聊看着天，我知道回不去了，青涩回忆画个句点，和你打闹过的3年永远牢记心间，看着做的3年课桌情绪变得失落，看着这个教室开始回忆每个角落，打闹的片段在我脑海经过，那是你的微笑在我脑海一闪而过，教室越来越吵，现在分开太早，记住彼此样子，不管时间还剩多少，好想留住时光，不想自己变老，拥抱你的朋友，告诉他向你奔跑，青涩回忆每张脸，回忆定格在今年，依然没有忘的是你的那张脸，我知道只是回忆，年少早已过去，时光是个杀手，让彼此不再继续。当回忆拿过，当走过的走过，当你不在我的身边，当我一个人唱，当我选择遗忘，故事还在风。尊敬的乘客你好，您所乘坐的 G2021次船即将到站，请拿好您的随身物品，请整理好心情，收起悲伤，准备转 G2022次船，祝你旅途愉快。